今天这个业主绝对是要卷死整个小区的业主了。这套房子是95平的，现在性价比非常高。我们来看一下这套房子。首先我们在入门这里的话是可以预留的一个鞋柜的一个位置啊。首先的话，在接近我们走进入门口这个位置的话，它目前是做了一个 L 型的一个厨房。目前厨房的话，燃气灶、冰箱都给你准备好了，基本都是打包给到你的。其实的话，我们在那个进来餐厅，还有客厅的话是有3.5米的一个开间。其实我们在餐厅的位置的话，大概都有2.5米，所以说你摆一个圆桌，8人位或者10人位的话也是非常充足。其实的话，因为这套房子是属于一个高层的景观，高层的，但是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出去，它整体的一个山景，还有看外面的一个景观也是非常的舒服，这样的，因为它是高层的，而且客厅它给你还有一个空调，这样的，再加上它3个房间，空调也全部都给你安好了，就到时的话也是一起打包给到你的。这个是一个主卧，主卧的话放个2米的大床，然后再看出去外面的山景也是非常舒服。其实的话，我们在这个位置，它是预留了一个差不多将近2米的一个衣柜位置，到时候的话，你衣柜摆在这里的话，不占用任何的一个空间。其实的话，我们看一下第二个卧室，第二个卧室的话，大概都有差不多9个平方，摆个1.5米的大床也是足够的。再我们看一下第3个卧室呢，第3个卧室它是做的是一个长的话，你其实摆个2米的卧室，它其实2米的床它也是可以放得下，空间感还是非常不错。最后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公共的一个洗手间，它这边做的是一个3段式的，在外面的话也还有一个洗手盆什么之类的。所以说目前这套房子优点是它有4台空调，都是打包给到你。其次的话，入门位置还有那个鞋柜的位置。第3，高层看景非常舒服，所以说需要这样的房型的客户可以随时的后台私聊我，谢谢。